这个视频我想让你们熟悉极限的概念，这非常重要，是所有微积分学的基础。但尽管它如此重要，实际上却是一个很简单的概念。我写一个函数，其实是定义一个函数，一个简单的函数。我们定义函数 f(x)，假设 f(x) 等于 x 减1除以 x 减1。你们可能会说，嘿，谁啊？分子和分母是一样的，如果我把一个数和它自身相除，结果是1呀。我不能把这个函数简写成 f(x) 等于1吗？我会说你们几乎是对的。f(x) 等于1和我写的这个函数的区别是，当 x 等于1时，这个函数是无定义的。那么如果我把它写在这儿，如果算一下 f(1) 会怎样？分子上是1减1，也就是我把它写在下面。分子上也就是0，分母上仍是1减1，也是0。任何数被零除，包括0除0，都是无意义的。所以你们可以这样简化函数，不过要加上约束。当 x 不等于1时，该函数和 f(x) 等于1一样。现在二者等同了，在 x 不为1时，结果都是1。当 x 等于1时，无定义。这个无定义，那个也无定义。那么我该怎么画出这个函数呢？让我来画一下。这是 y 轴 ，y 等于 f(x)，这是 x 轴。假设这点是 x 等于1，这个是 x 等于-1，这是 y 等于1，在这儿我可以画-1。但对于这个函数来说没有什么用。接下来我要画出函数了。基本上对于除1外的任何 x，f(x) 等于1，那么会是这样的：除了在1这点外，在 x 等于1处函数无定义。所以我要在这儿放一个间隔点。这个小圈表明函数在此处未定义，我不知道1这点的函数值，没有定义过。函数的定义没有告诉我们在1这点等于多少，字面上说就是在 x 等于1处没定义。这就是函数的曲线。再一次强调，如果有人问你 f(1) 是多少，你应该说，这是函数的定义是在 x 等于1处应该等一等，我的函数在这儿有个间隙，这儿没定义。那么现在我把它再写一遍，虽然这是多余的，不过我还是再写一遍吧。f(1) 无定义。但如果我问你，当 x 接近1时，函数值是多少？这里开始接触极限的概念了。随着 x 越来越靠近1，函数值是多少呢？在这儿整个期间，函数值是接近于几？在左手边，不论如何接近1，只要没到达1，f(x) 等于1。同样在右手边也是相同的。你们可以认为，同时随着做更多的例题，你们对这个概念会越来越熟悉。lim 是 limit 的缩写。当 x 接近1时，极限 f(x) 等于，随着越来越近，可以无限接近于1，只要没有到1这点，函数值都是1。x 越来越接近1，实际上它的值一直是1，所以在这个例子中，我们可以说 f(x) 当 x 等于1的极限是1。再一次的，我们得到了一个形象的符号，它表示当 x 接近1时，函数值是多少。接下来我们看另外一个讨论曲线的例子，以便你们有普遍的概念。假设函数 f(x) 为了多样化一点，
我叫它 g(x) 吧。我们有 g(x) 等于，我可以定义当 x 不等于2时，它为 x 方。那么当 x 等于2时，函数值等于1，这又是一个有趣的函数。你们发现它并不完全连续，有一个断点，我来画一下这个函数。这是 y 轴，这是 x 轴，这点是 x 等于1，这是 x 等于2，这是-1，这是-2。任何除 x 等于2的点，函数值都为 x 的平方。我应该这样画，会是一个抛物线，它应该是这样的，看起来应该是，我重新画的好点吧，它应该是这样。这不是我画的抛物线中最好看的一条，但我想它会给你们一个抛物线的轮廓，应该是对称的。我再画一次吧，有点丑了。这个看起来好些了。好的，就这样了。这是 x 的平方的曲线，不包括在 x 等于2这一点的。所以当 x 等于2时，应该有个间断。我在这里隔开。当 x 等于2时，函数值为1。我不是以相同的比例画的。在 f(x) 等于 x 方的曲线上，这里是4，这里是2，这里是1，这里是3。所以 x 等于2时，函数为1。这是个有点奇怪的函数，但你就是可以这样定义它，你想怎么定义一个函数都可以。下面注意，除了在 x 等于2这点有间断，这个函数和 f(x) 等于 x 方是一样的。因为当 x 等于2时，函数值不满足 g(x) 等于 x 方，而是等于1。如果之前我说的是 f(x)， 我道歉，你们应该说 g(x) 等于1。所以在2这点，函数值下降到了1，接着以 x 方的形式上升。那么就有些问题了。如果我想求函数在 x 等于2这一点的值 g2， 那么根据定义，当 x 等于2时，利用这儿的定义，得知函数值为1。我再问点更有趣的事儿，或者说也许是更有趣的。gx 当 x 接近2时的极限是多少？还是这个有趣的符号。但它代表一个很简单的问题。它表示当 x 接近于2时，越来越接近。这不是一个严格的定义，我们会在以后的视频里进一步介绍。当 x 越来越接近2，gx 会接近多少？如果到了1.9、1.999999999，接下来1.9999999，gx 的值接近几呢？如果从正方向开始逼近，比如2.1，g 2.1是多少？g 2.01呢？g 2.001呢？当越来越接近2时，函数值接近于几呢？你们可以通过画曲线直观的看出来。当函数 x 值接近2时，从曲线上来看，函数值接近于4，虽然实际上不是，函数会降到1，但 gx 当 x 接近2的极限却是4。你们甚至可以用计算器做出来，我会演示一下，因为我觉得这挺有趣的。那么我先拿个计算器出来，让我拿出我可靠的 TI-85，这就是我的计算器。你们可以从数字的角度考虑，当 x 接近2时，函数值会接近几？我们试一下 1.9，x 等于1.9时，应该用
上面的这个定义，所以要计算 1.9 的平方，得到 3.61。再更接近2会怎样呢？我们再试一下 1.99， 得到 3.96。那么 1.999 呢？对其取平方，结果是 3.996。注意，我是越来越接近2的。如果真的很近，1.999999999999的平方时，我会得到什么呢？实际上不会正好得到4。不过这个计算器对结果四舍五入了，因为我们要得到的数实在太接近于4了。我们也可以从正方向上这样做，结果实际上是当我们从下面逼近和从上面逼近时，函数值是越来越接近于同一个数字的。如果计算 2.1 的平方会得到 4.4， 向前一步 2.0001 的平方，这足够接近于2了，结果也更接近4。所以 x 越接近2，函数值越接近于4，这是从数字的角度去看。当 x 从2个方向接近2时，函数的极限，即使在2这点，函数值是1，因为函数不连续。但当 x 接近2时，函数值却是越来越接近4的。